农历春节前夕，市长魏家彦协同了荣民服务处的处长罗马可，访视了101岁的荣民杜前宇，为他送上春节祝福。市长还包了一个红包，祝老人家新年快乐。我这样看没有101岁呢，没有，那来几条岁？农历春节前，花莲市长魏家彦协同了花莲县荣民服务处处长罗马可，前往了新城乡嘉陵村访视101岁的荣民杜前宇。市长除了送上他的春节祝福之外，还包了一个红包，祝老人家新年快乐。今天跟我们处长一起来杜伯伯的家里，真的很开心，在第二次再见到杜伯伯，还是一样精神非常好。那第一次是在我们爱心围炉的部分，那今天也来杜伯伯家里来关心他，那来致赠红包。那杜伯伯也讲他的一些以前从军的一些历史跟一些宝贵的一些意见。那在这边家宴也跟杜伯伯请教了，如何把自己身体顾得那么好，可以到101岁，真的非常不简单。那今天杜伯伯也分享了他长寿的一些秘诀，就是少吃多动，那我们尽量早睡早起，那也希望说我们所有的好朋友们都能学习杜伯伯的这样的精神，然后来让自己身体能够越来越好。杜前宇老先生民国11年在湖北省汉阳县出生，18岁投身军旅，曾参与过对日的长沙会战与国共内战。虽然已经是百岁人瑞，但是他身手还是很利落。他也分享了长寿秘诀，除了三餐定时多运动，最重要的是保持愉快心情。市长同这个处长来过年来慰问我，非常非常的感激，内心很惶恐。我们只有尽量的来报效国家，忠于爱国，能够尽我们一己之力，为我们的国家这些将来更兴旺，国家更强盛，更兴旺更好。罗马可表示，杜伯伯是资深第一代荣民里健康长寿的长者，希望老人家可以维持每天散步，保持身体健康。荣福处也会秉持辅导会宗旨，深入偏乡用心照顾，让花莲成为全国最长寿的城市。记者徐丽琴，新城乡报道。